旅行的第四天，来到了 Salamanca Market， 这里是每个礼拜六才有，但是因为昨天是 Christmas， 所以他们就移到了今天来举行。然后非常长哦，一整条，它应该是卖吃的、卖用的，全部都有吧。然后看起来，因为我们都没有吃早餐，决定来这里找寻好吃的东西。So let's go。你看这边一整条很长，然后这边也都是。我记得那个旁边那些建筑都很漂亮，我们第一次来的时候都很漂亮。早安，早安。就是从台湾来的。那你要什么？你真的？嗯。哇。我太太是台湾人，可是她不在。哦，她不在。她常常在这。她现在在。哦，好好。她今天做包子。啊，真的？所以都你们自己做的吗？哦，对，可是很久以前就在台湾。啊，真的？就在台北。啊，拜拜。请慢用。好吃吗？那不是它里面很像牛肉干，它不是包子的馅呢。这个肉是派的做法，肉派。奶黄，那我觉得奶黄包吧。啊，不过我觉得甜的好像比较好吃哎。是啊，好啊，过个。早上九点的第一罐，它不是酒哦，它是 raspberry drink。那我来喝喝看了，推荐。一瓶2.5，然后它的 label， 你看它的 label 有很多不同可爱的图案，这是相扑哎，看看，好喝吗？好喝，它不是，就蔓越莓汁。Sparkling 啊，但是它有气，好喝好喝。我们买了15公斤，不，15公斤。1公斤15元的塔斯的樱桃，塔斯的樱桃听说很好吃哦，那吃吃看啊。好吃，很好吃，很 juicy， 它很 juicy， 有一点酸，很水，然后肉是结实的。这就是 Salamanca Market， 我们买了很多东西哦，买了一幅画。然后还有农场自制的樱，自己种的樱桃，然后还有豆豆，好吃的豆豆。介绍一下画。哦，画哦，啊，画就是感觉好像是木质手工的，你看，很美，我们要把它放在家里吊起来。然后还有另外一幅要送给朋友。好，那就是这一个点啦，那我们往下一个点就够啦。我们现在在布尼 Island， 要前往布尼 Island 的路上，要搭上渡轮。我们的车现在都在下面，要跟着我们一起过去哟。我们在下面。那我们就看看这个导弹还有什么精彩的东西啦。你看，车全部都可以载过去哦。目的地就是对面的布尼 Island。今天海况还不会说太晃，有一点点。然后我们是从对面过来的。船程大概20分钟应该可以到。我们来到了 Coney Island 的第一站，就是 Wine Tasting。然后有他们自己的 Gin 呢，啊，这里这面 Gin 很漂亮。他说蓝色的是加蝶豆花，黄色的是加藏红花。他说是塔斯有的，塔斯很多藏红花跟松露。那我们现在有一个30块的 Wine， 35块的 Wine Tasting， 然后我们就要去。品酒达人啾啾跟 James 来喝看看咯。Go！ 我今天是司机，所以我不能喝。所以说那个是最后是加的 Snowberry， 所以说它里面会有点微甜。哎，我觉得这种有颜色的老师可以考虑。为什么？对，这是蝶豆花的 Gin。你的风，这里风里。我今天是司机，所以我不能喝。是什么？就是酒的味道了。哎，你不能这样。原汁不是很。你要讲出来它的口感。对，你要用舌头去这样绕。你说我舌头干了。你要讲。哎，我都不敢喝，你自己喝。那其实就是菌呢。两个怎么不一样啊？这个很香。哎，黄色是什么？
哦，这是藏红花跟松露啊，但是它有柳丁的味道，因为它加了柳丁啊。哎，哦，变粉色了，这喝起来有点 raspberry 的味道，变得有一点像莓果类了。是哦，你不能看我们，因为我们都还没有喝。你在，他现在求救我们，所以要多一点刺味的。它那个果香在我的嘴唇里面像在跳舞一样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一喝下去到喉咙，他在跟我 say hello， 然后到他脑门，他不是很重的敲门，他是这样子 ，hello 这样子。不要瞎掰好吗？他说这里有野生的企鹅，哎，我们现在在 Nick， 是 Nick， 是 Nick， 只有一个脖子，没有 S。为什么叫脖子呢？我们等一下上去你就知道喽。啊，看到脖子了吗？两边都是海，然后这里就细细的，所以这就是叫 Nick， 只有一个脖子，没有 S。这边也是海，这边也是海。